好，我们这节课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制作过的这几款皮肤的案例啊。如果有比较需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些手法，我就跟大家说一下。首先是这个EDG 的皮肤，那这个 EDG 的皮肤呢，男枪，这个跟我们刚才那个色题，它是打拳的嘛，没有这种枪械的这个或者武器的这种内容。那这个我们就需要了解这个打枪的这种技能，大概其实也跟我们之前分的那3段差不多啊。就是它的这个去力啊，或者说释放，它前面有一个拉栓的这么拉这个歘歘咔咔，对吧？子弹上膛的这个声音，你需要把这个声音去考虑进去，然后也根据枪械的这个不同，或者是你主题风格的不同，你把这个声音要跟它的这个风格要统一。好，你听，这是散弹枪嘛，所以就是出来的这个子弹就比较散的感觉。然后这个主题的当时去怎么凸显呢？就是我们录了很多这种拿螺丝、钉子。小的金属物件的这种，去五金店买了很多这种东西，然后通过摩擦它们呀、摔打它们呀，或者搅拌，或者各种蹂躏啊，最后制作了一些素材。这个我在之前的内容里也讲过了。然后你把这些素材，添加到这些除了基本的这种枪的上膛、射击。击中，除了这些东西以后，然后你把这些自己制作的素材把它添加进去，这样的话，这个枪就有了它的这个主题的一个风格。